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熊猫中文播客。大家好，我是正在学中文的小雅。小雅，最近记汉字是不是遇到困难了？对啊，好多汉字长得太像，记不住。别着急，今天就教你轻松记汉字的方法。太好了，我最需要这个了。谢谢小伟。首先，记汉字要先看形，比如人字。人字是不是像一个人站着呀？没错，象形字就像画画，特别好记。那还有哪些象形字呀？我想多学几个。比如日和月长得就像太阳和月亮。哇，真的，日圆圆的，月弯弯的。对，HSKE 里很多象形字，先从这些记起。好，那山字是不是也像山的样子？太聪明了，山就像三座小山连在一起。呵呵，这样记真的太简单了，一下就记住了。除了象形字，还有会意字，也很容易记。会意字是什么呀？和象形字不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会意字是几个字合起来有新意思，举个例子好不好？我有点不太懂。比如修字，单人旁加一个木。单人旁是人，木是树，人靠树。对了，人靠在树上，就是休息的休。太神奇了，原来汉字这么有意思。还有明字，日加月，光明的明。哦，太阳和月亮在一起就是明亮的。没错，这样联想，记起来就不费力了。那 HSKE 里还有哪些会意字呀？比如田和力组成男人种田。呵呵，这个好记。男人有力气种田。对，还有女家子组成好，儿女好。好字，我知道。好人的好，太好记了。记住这些规律，象形和会意字就不怕了。那还有其他类型的汉字吗？还有形声字 HSK2-3里很多这种字。形声字是不是又有形又有声呀？太对了，形声字一半表形，一半表音。举个例子吧，我想试试能不能记住。比如妈字，女字旁表形，马表音。哦，妈和马发音一样，女字旁是妈妈。没错，这样记，读音和意思都记住了。那还有吗？比如禾字，是不是也是？对，三点水表形和水有关，可表音。禾和可发音有点像，太妙了。还有花字，草字头表形，画表音。花和画发音一样，草字头是植物。是的，掌握形声字规律，记字更快。那我遇到不认识的字也能猜一猜了。可以啊，根据偏旁部手猜意思，猜读音。太实用了，这个方法我一定要记住。除了看结构，还要结合语境记汉字。语境就是把汉字放在句子里记吗？对，单独记字难，放在句子里就容易多了。比如我字放在我是小雅里记。没错，这样不仅记字，还能学会用法。那我以后记字都要造句子吗？不用刻意造，用 HSK 课本里的句子就好。好，比如你好，记住你和好。对，还有谢谢、再见都是常用句子。这样记不仅会认，还会说，太好啦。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是多写多练，加深记忆。写汉字吗？我总写不好，有点怕。不用怕，先写简单的，一笔一画慢慢写。比如1、2、3这些简单的汉字。对，先练简单的，找到手感再练复杂的。那每天写多少合适呀？不会太累。每天写5至10个，坚持下来就有效果。好，我每天坚持写，肯定能记住。还要学会分类记汉字，比如按偏旁分。按偏旁分，比如三点水的字放在一起。没错，三点水的字都和水有关，比如河、江。还有木字旁的字都和树有关，
比如林、木。太对了，这样分类记不容易混。那我把 HSK1 的字按偏旁分一分。可以啊，这样记起来更有条理。小伟，还有没有更有趣的记字方法？有呀，编小故事记汉字，特别有趣。编故事，比如怎么编呀？举个例子。比如火字，像不像一团火苗在燃烧？像，那编个故事，火苗照亮了房间。对，这样一联想，就记住火字了。还有水字，像水流下来的样子。没错，水流从高处流下来，就是水字。这个方法太有趣了，我喜欢编故事。那就多编一编，记字会更轻松。好，那土字怎么编故事呀？土字像土地，农民在土地上种田。哦，农民在土地上种庄稼，记住土字。对，这样记又有趣又好记。小伟，我发现有些汉字长得很像。比如哪些？是不是人和入？对，还有木和日，总容易搞混。别担心，我们可以对比着记。对比着记，怎么对比呀？比如日是圆圆的太阳，目是眼睛。哦，木里面多一横，像眼睛的瞳孔。太聪明了，这样对比就不会混了。还有人和入，怎么区分呀？人字撇长内短，入字撇短内长。我看看，人撇长，入撇短，记住了。对，遇到行进字就对比它们的不同。好，以后再遇到行进字，我就对比记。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利用生活中的汉字。生活中的汉字，比如哪里的汉字呀？比如路边的招牌、包装上的汉字。哦，比如超市、牛奶，这些字我见过。对，看到不认识的就查一查，记下来。这样在生活中也能学汉字，太方便了。没错，这样记的汉字不容易忘记。那我以后出门多留意身边的汉字。这就对了，积累多了，汉字就记多了。小伟，我还有个问题，要不要背笔画？不用刻意背，写的时候记住笔画顺序就好。笔画顺序很重要吗？我总写反。重要哦，正确的顺序，写起来更流畅。那比如识字，先写横还是先写竖？先写横，再写竖，记住横先竖后。好，一横滚竖，顺序记住了。还有人字，先写撇，再写捺。先撇后捺，我以后按顺序写。慢慢练，写多了，笔画顺序就记住了。好，我一定好好练，不偷懒。还要注意，记汉字不要贪多，循序渐进。我知道了，每天记几个，慢慢积累。对，HSKE 先记简单的，再学 HSK2-3的。我现在先把 HSK1 的汉字记牢。这样就对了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呵呵，我知道了，不着急，慢慢学。我们再回顾一下今天学的记字方法。好，首先是看象形会意字的结构，对，然后是利用形声字的规律记字。还有结合语境，把汉字放在句子里记。没错，还要多写多练，分类记字。还有编小故事，对比行进字，留意生活汉字。太全面了，小雅学得真快。都是小伟教的好，方法太实用了。其实记汉字不难，找对方法就很轻松。我以后就用这些方法记汉字。相信你很快就能记住很多汉字了。谢谢小伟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不用谢，学习中文，坚持最重要。对，我每天都坚持学一点，不放弃。好样的，我们再练几个 HSK1 的汉字吧。好呀好呀，练哪个？我准备好了。先练天字，象形字，像天空的样子。天字，上面一横是天空，下面是人。没错，
人站在下面，头顶就是天。记住了，天，天空的天。再练地字，土字旁和土地有关。地，左边土字旁，右边是也，表音。太对了，形声字，记起来很简单。地，土地的地，我记住了。再练风字，像风在吹的样子。风字，里面像风的形状，太形象了。对，这样联想，一下就记住了。风，大风的风，简单。再练雨字，像下雨的样子。4点水。雨字，上面像乌云，下面是雨点。没错，这样记，特别好记。雨，下雨的雨，记住啦。小雅太厉害了，一下子记住这么多。都是小伟的方法好，不然我记不住。其实你很聪明，只要坚持，一定能学好。我会的，以后每天都用这些方法记字。好，我们再练几个 HSK2 的汉字吧。好呀 ，HSK2 的汉字我也想试试。先练米字，象形字，像米粒的样子。米字，中间是米粒，周围是米壳。对，米饭的米，很常用。米，我记住了，每天都吃米饭。再练面字，麦字旁，和粮食有关。面，左边麦字旁，右边面，表音。没错，面条的面，很好记。面条，我喜欢吃面条，记住了。再练菜字，草字头，和蔬菜有关。菜，草字头，下面采，表音。对，菜，蔬菜的菜，很常用。菜，蔬菜，我每天都吃蔬菜。再练水字，我们之前说过，象形字。水字，像水流下来，我早就记住了。太好了，记得真牢，继续加油。谢谢小伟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再练火字，象形字，像火苗。火字，像一团火苗，我记住了。对，火，大火的火，很简单。这些汉字用方法记真的很轻松。没错，只要找对方法，记汉字不难。以前我觉得汉字很难，现在觉得很有趣。这就对了，汉字很有魅力，慢慢体会。我越来越喜欢学中文了。太好了，学习中文，兴趣最重要。对，有兴趣就愿意学，就能学好。我们再练几个 HSK3 的汉字吧。好呀 ，HSK3 的汉字我也想挑战一下。先练家字，宝盖头，下面一个史。宝盖头是房子，史是猪，房子里有猪。对，古代家里有猪，就是家。哦，这样记，家字就很容易记住了。再练学字，上面像屋顶，下面像孩子。孩子在屋顶下学习，就是学字。没错，学习的学，很有意义。学，我正在学习中文，记住了。再练生字，象形字，像小草发芽。生字，下面像土地，上面像小草。对，小草发芽，就是生命的生。生命的生，太形象了，记住了。再练活字，3点水，和水有关。活，3点水，右边舌，表音。没错，有水才能活，活，生活的活。活，生活的活，我记住了。再练路字，足字旁，和走路有关。路，足字旁，右边个，表音。对，用脚走路，路，马路的路。路，马路的路，每天都要走路。小雅太厉害了， HSK3 的字也能记住。都是小伟教的方法好，太实用了。不用谢，你自己也很努力呀。我会继续努力，学好中文的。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小雅。
谢谢小伟，我一定会加油的。今天我们学了很多记汉字的方法，总结一下。好，第一，记象形，会意字，像画画，猜意思。第二，利用形声字，一半表形，一半表音。第三，结合语境，把汉字放在句子里记。第四，多写多练，分类记字，不贪多。第五，编小故事，对比行进字更有趣。第六，留意生活中的汉字，积累起来。还有，记住笔画顺序，循序渐进。太全面了，小雅记得真清楚。这些方法都很实用，我一定会用上。只要坚持用这些方法，记汉字会越来越轻松。我以后每天都练习，不偷懒。好样的，学习中文，坚持就是胜利。对，我相信自己一定能学好中文。其实记汉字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就是重复。重复就是每天都复习之前记的字吗？对，每天复习5分钟，记得更牢固。好，我每天都复习，不忘记之前记的字。没错，重复是记汉字的关键，不要怕麻烦。我知道了，不麻烦，为了学好中文。太有毅力了，小雅一定会进步很快。谢谢小伟的鼓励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不用谢，我们一起加油。我们再补充一个小技巧，利用图片记字。利用图片，就是把汉字和图片对应起来。对，比如猫字，就配一张小猫的图片。哦，这样看到图片就想起汉字了。没错，视觉记忆，记得更深刻。好，我以后记字就配一张对应的图片。这就对了，这样记字更轻松有趣。这些方法都太实用了，太感谢小伟了。不用谢，能帮到你，我也很开心。以后我会把这些方法都用上，努力学中文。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，小雅。谢谢小伟，我会加油的，下次见。再见了，熊猫中文播客，下次再见。再见，祝大家都能轻松记住汉字，快乐学中文。